翼大佬，我28级了，你给我这个。咱就是问问，如果是你们的话，30级的大招还要不要？众所周知，我去玩了一阵废柴剑仙，然后我仔细想了一下，下饭还是得靠枪声啊，所以我又回归突击弹啦。我还是想要30级的大招，毕竟这小几千的攻不够高，要是得个玻璃大炮翻个倍就爽了。先来一段沉浸式打枪。这行，聊胜于无，起码对付几波尸潮应该是稳了。哦，我的天呐，暴击破万啦！但是很诡异，为什么会有1万多的暴击呀？前面28级那个砍倒我并没有选，然后也没有收割，不用怀疑，撕裂也没有，我选的所有技能都是固定比例加攻的。然后大家可以先无奖竞猜一波，就问你们，猜我这把打通关了吗？你们先猜，我先乘着枪声干口饭，一会儿给大家看看我这一把的技能全配置。现在面上能看到的是2个满级暴击、满级静止和满级冷却，剩下你们猜吧。好了，答案揭晓，可惜了，击中冷却没刷出来，不然的话真的可以一时扫射一时爽，一直扫射一直爽。所以有人能给我分析一下为什么打一会儿就会跳出一个1万多的暴击吗？是哪一个技能的效果？现在这个配置就是尸潮不来，我甚至觉得打得不爽，打不了一会儿就停了，干饭都不香了。让我们跳过这一段吧。2000 years later。 来了，期待已久的尸潮终于来了，可惜不经扫啊，扫了一下就没了。然后大家看到了吗？右边才扫完又能扫了，真的不经打啊，又是要打睡着的节奏。我是拿了士兵补给，越来越快和加攻速的，扫不扫的攻击速度也没多大差别，不是吗？这是普通打的速度，这是扫起来的速度，是不是差不多啊？对了，我还有击败攻速，真是的，我玩剑仙的时候都没拿过这么多加攻速的。不行，跳过这一段，有请下一波尸潮。6.5 hours later。 尸潮没来，魔鬼龙来了，看我怎么秒他。这会儿视频没有开加速哦，是不是超爽超快的？我就有个小问题，击败爆炸是不是坏掉了？又是我理解的不对吗？说好的对周围目标造成30点伤害呢？看看我实际击败爆炸的样子，这一大串1万多的暴击，比强化扫射都牛逼。好了，又清屏了，有请下一波尸潮吧。来了。换弹夹没有拿也是有点遗憾，但是大家发现没有，以前有一个跑得很快，几乎是能瞬移闪现到面前的，
紫色变异弹没啦。那个紫色变异弹在的话，我这个换弹加速度死800回了。终于变异弹可以跑到斜坡上排着队让我扫了。舒服的嘞，但还是不够打。我今天很有信心通关了。之前有人说是1小时自动通关，也有人说是38波通关。我今天就要看看到底通关是怎么样的。4倍速给大家解压。是不是又下饭又解压，还有一点点催眠？喜欢的家蛋们可以给我一个3连吗？谢谢大家啦！又要表演秒杀魔鬼龙啦！他龙呢？躲起来了。在呢。哎呦呦，他好凶啊！他来咬我了，可惜了，我冷却就是这么快。再见吧，魔鬼龙。所以还有没有下一只魔鬼龙了啊？完了，又清屏了，砍掉。2,000 years later. 这怕不是最后一波失潮了吧？不加倍速了，静静享受吧。看这个数字跳动也很爽，有没有？我靠！刚还说没有那个跑得很快的紫色变异弹了，结果这个红的它会飞。好了，时间差不多了，波数也差不多了，接下来就是见证奇迹的时刻。到底是1个钟头呢，还是38波？不会都不对吧？其实能打到50波。不加倍速了，就沉浸式听枪声下饭吧。眼瘾也很满足啊。这个暴击的数字有没有爽到？反正我来打枪就是为了解压，但是今天清屏空白的时间有点多，所以好像也没有很爽。这把我是1个回血都没有带，满血增伤也直接放弃了。因为一开始攻低的时候就被围殴了，想了一下带满血就要带回血，一下要占2个坑，还得等刷出来，而且就我这个血量，
就算不拿玻璃大炮就遭不住一发炸弹，所以想拿满血的加弹，我劝大家慎重。不知不觉来到了38波，还能打吗？是说38波打完结束吗？要破3万分啦！啥时候有3万粉就好了。觉得解压觉得爽的加弹能不能给个关注？我以后经常发。这突如其来的结束，38波没打完呢，是58分钟整的时候退出的。果然实践是检验真理的唯一标准。各位加弹大大猜对了吗？